大家好，今天是大年初一了，恭祝朋友们春节快乐，心想事成。那么今天我带朋友们一起唱一首非常甜美、非常经典的歌曲《好运来》。那么唱这首甜美的歌曲呀、当然要用甜声唱法了。甜声唱法主要使用到较多的头声区共鸣，浑声位置在鼻咽部。它不会很低音，它基本上都是稍微有一点高音，然后声音特别的清脆、甜美、明亮。这个声音好像从眉心飞出，一定要做美美的哼唱的状态啊！为什么说是哼唱呢？在这呢，美的，这种唱法音色甜蜜、纯真、优美、朴实，也是很多流行歌曲爱好者最熟悉的一种演唱技巧了。那么今天我们要把这个甜声唱法应用到民族歌曲里面，我们一起演唱《好运来》，唱起来。《好运来》这首歌曲地调四四拍，来甜美的吟诵一下歌词。吟诵随时什么时候都要拿起来练一下，能纠正你的声音大白嗓子，或者找不到高位置，或者你的气息支撑不稳，哎，都可以得到纠正。推，嘿，探下去推。胸腔也打开了，牙齿甜美的露出来，好运来，舌头放松，轻轻的接触下牙齿内侧，好运来，要放松，好，开始用这种状态来歌唱，来。好运来，祝你好运来，是不是吟诵的很轻巧的、甜美的？好运来，祝你好运来。哎，身体把声音这种甩出来。要这样唱，轻巧一点，继续往下，轻声的，甜美的。一个千纸鹤，在几个红飘带，月善良的人们，天天好运来。你勤劳生活美，你健康春常在，你一生的忙碌为了笑逐颜开。轻巧的唱啊。好，由于时间的关系，我们第二段前面的歌词就不唱了，我们直接唱结尾部分。来，好运来，祝你好运来，好运带来了喜和爱，好运来，我们好运来，迎着好运是我发的同四海，同
好，一首《好运来》送给朋友们，愿好运永远伴随着朋友们，永远环绕着朋友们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